新西兰总理希普金斯25号起率团访问中国。希普金斯本人此前曾表示对访华行程非常期待。中国是新西兰最大贸易伙伴，因此促进中新经贸合作是希普金斯访华之旅的重要看点。外界还注意到，作为五眼联盟成员的新西兰仍然延续前任阿德恩政府的较为和缓的对华政策。此外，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24号也表示，将在适当的时候确定访华日期，并强调中澳贸易的重要性。中澳关系持续改善也备受外界期待。据新华社报道，应国务院总理李强邀请，新西兰总理希普金斯于6月25号至30号对中国进行正式访问，并出席在天津举行的第14届夏季达沃斯论坛。这是2019年时任总理阿德恩访华之后，新西兰总理再次访问中国。希普金斯本人也对访华非常期待。早在今年1月接替阿德恩出任新西兰总理时，他就曾表示，新西兰与中国的关系对经济非常重要，未来访问中国将是他施政的一项重要工作。除了将与中国领导人进行高层会晤，希普金斯此访还将参加一系列商贸和民间活动，推广新西兰的旅游、教育和高质量消费品。新西兰先驱报报道，希普金斯此行将造访北京、天津和上海，参加一系列企业伙伴关系活动，在北京大学发表主题演讲，出席第14届夏季达沃斯论坛，以及启动旅游合作伙伴项目。在希普金斯的访华代表团成员中，除了贸易与出口增长部长、农业部长奥康纳以及旅游部长赫内尔，还包括新西兰航空公司、恒天然、佳沛、莱美以及银爵农场等新西兰知名企业的代表。据中国驻新西兰大使馆经济商务处官网消息，新西兰国家统计局本月2号公布的2023年第一季度国际贸易数据，中国仍是新最大贸易伙伴和出口目的地。但新西兰国内生产总值连续2个季度出现负增长，所以希普金斯此次访华将把主要目光放在拉动对华经贸往来上。新西兰政府网站消息称，希普金斯此前表示，中国占新西兰出口约1/4，在新冠疫情前是新西兰第2大旅游客源地，也是国际学生的重要来源地。这些领域是新西兰经济复苏的关键部分。那经贸合作肯定是这个双边关系的重点。那除了经贸合作之外呢，我想，那么中新两国呢都致力于应对气候变化。那么双方在气候变化的全球治理方面可能会有新的合作。那么另一方面呢？中新两国呢，在这种都倡导多边主义，而中国呢又申请加入了这个 CPTPP， 所以那么双方在这个地区贸易制度安排上，应该也会有新的合作。路透社还注意到，新西兰和澳大利亚、英国、加拿大、美国共组五眼联盟。相较于其他4个成员在不同议题上与中国的针锋相对，新西兰采取对中国较为和缓的态度。新西兰前总理约翰吉表示，希普金斯此行可以巩固中国与新西兰的关系。他说，近些年西方一些国家与中国疏远，并妖魔化中国。虽然因为五眼联盟，新西兰与美澳走近，但这并不意味着我们不能与中国建立更加基于贸易的非常成功和繁荣的关系。这让我们在中国产生了一定程度的积极影响力，而那些选择扔石头的人，最终没有这种影响力。不管这个国际风云变化，还是说地缘政治的形势的紧张，那么其实中新关系的发展历程都表明了，那么双边关系具有超强的稳定性。我想这背后呢，一方面是新西兰本身它一直秉持一种独立自主的这种外交政策，坚定地排除外来干扰，那把本国人民还有本国利益放在第一位。那么这样也决定了，那么中新关系没有受到那么外部的干扰。澳大利亚方面也表达与中国继续改善关系的强烈愿望。澳总理阿尔巴尼斯24号表示，他将在适当的时候确定访华日期。他还强调了双边贸易的重要性，并希望能消除中澳2个伟大国家之间的贸易障碍，因为这符合2国的利益。阿尔巴尼斯在今年4月就曾对外透露，暂时还没有收到中方的访问邀请，但是如果能够收到访华邀请的话，将会接受邀请，并且确定来华时间。2月，他还公开强调，继续发展对华关系符合澳方的利益。中澳经济互补性较强，两国保持合作有利于中澳关系稳定，同时能够为实现全球和平稳定带来更多积极影响。
香港南华早报此前曾报道，中方已原则邀请澳大利亚总理于今年秋季访问北京，届时恰逢澳总理历史性首次访华50周年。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曾回应称，中国和澳大利亚关系的健康稳定发展符合两国和两国人民的共同利益。我们愿同澳大利亚方面一道，保持高层交往，拓展互利合作，妥善管控分歧，推动中澳关系重回正轨。那么，澳大利亚总理来华呢，我想有2个比较重要的前提条件。那么第一呢，是双方一定要有足够的政治互信，第二个呢，就是双边关系的发展呢，处在一个良好的发展轨道上，那么目前来看，那么这2个条件已经基本具备了。那么未来，只要澳大利亚政府能够秉持就平等互利、相互尊重的这样一个对华的政策，那么我想，双方领导人在北京的会晤是可以预期的。由于前任莫里森政府追随美国采取的一系列针对中国的负面政策，使得中澳经贸关系受到严重冲击。去年5月，澳工党政府正式上台，相比其前任，阿尔巴尼斯对华态度较为温和。在他的带领下，中澳双方为推动两国关系回归正轨做出许多努力，两国关系逐渐出现改善迹象。今年5月，澳大利亚贸易部长法瑞尔受邀对中国进行访问，这是澳贸易部长2019年以来首次访华，也是继澳外长黄英贤去年12月访华后，阿尔巴尼斯政府第2位访华的内阁成员。从今年2月开始，中澳贸易快速回升。今年3月，澳大利亚对中国出口额达到190亿澳元，同比增长31%。其中，对华铁矿石块和铁矿粉出口量分别较前月增长24.3%和17.7%。对华动力煤出货量较上月激增125%。对华出口的大幅增长，也带动澳大利亚当期贸易顺差达到153亿澳元，创历史第2高水平。美国司法部23号对中国企业和个人提起刑事诉讼，声称他们涉嫌制造、营销、销售和供应用于芬太尼生产的化学品，违反了联邦法律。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表示，美方企图通过施压、胁迫和非法手段解决自身在禁毒问题上的关切，实际上是内病外治，这行不通，只会害人害己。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也在社交平台上质问美方，向外转嫁矛盾、甩锅推责、抹黑中国形象，就能解决本国国内问题吗？美国芬太尼类物质滥用，阿片危机频发，但美政府为掩盖自身监管不力，不断强行甩锅中国。当地时间6月23号，美国司法部对4家中企和8名个体提起刑事诉讼，声称他们涉嫌非法生产、贩运用于制造芬太尼的化学制品，其中2名中国公民已被捕。The actions we are announcing today should make clear that the U.S. Justice Department is accelerating our efforts to disrupt the manufacture and trafficking of fentanyl at every stage and in every part of the world. 这是美国首次针对在境内贩运制造芬太尼的原料起诉中国公司。我驻美使馆发言人谴责此举是美方精心策划的诱捕行动，严重侵犯了有关企业和个人的合法权利，并称这种长臂管辖还将给中美反毒品合作带来更多障碍。外交部部长助理发言人华春莹24号晚间到25号午间在社交平台连续发文表示，美国在第三国采用钓鱼执法诱捕中国公民，这是典型的任意拘押、单边制裁，寻找替罪羊并不能解决美国自身的毒品问题。美方应立即撤销对中方禁毒执法机构的制裁，停止实施悬赏诱捕和任意拘押，立即释放非法抓捕的中国公民。华春莹表示，美国人口占世界5%，但消费了世界80%的阿片类药物，且至今没有正式整类列管芬太尼类物质。美国应该做的，难道不是全力减少国内毒品需求，通过法律和教育来保护本国公民吗？美方真的认为向外转嫁矛盾、甩锅推责、抹黑中国形象就能解决本国国内问题吗？华春莹还追问美方，枪支暴力与毒品问题一样夺走许多人的生命，为什么美政府不制裁制造和销售枪支的军火商？同时，美国国会又为何通过决议指责中国审判美国籍毒贩马克思威丹？他藏匿了60公斤冰毒，足以杀死3万人。中美关系确实是非常的复杂啊，芬太尼这样的物品的管控啊，实际上本来就应该是双方积极有效合作的议题，而且呢，这也是一个低政治的议题。即使在这样的议题的处理中，美方都把它当做一个武器化和高政治议题的那种操作，这不能不说，美方在
对华政策中，在利用各种它能够使用的议题，对华进行一系列的扭曲或者是污名化。据美司法部介绍，芬太尼是一种高度成瘾的合成阿片类药物，其成瘾效力比海洛因强50倍，比吗啡强100倍。芬太尼及其类似物给美国各地社区造成了严重破坏，并助长了持续存在的药物滥用危机。然而，美国政府却不努力解决问题，不止一次甩锅中国，试图掩盖自身监管不力。5月30号，美国财政部就以参与跨国销售非法药品生产设备为由，宣布制裁13个中国实体与个人。当时，我驻美使馆发言人称，美国内毒品泛滥根源在美国自身，美方不从减少国内毒品需求、加强处方药管控、强化毒品危害宣传教育入手，反而对他国任意挥舞制裁大棒，企图混淆视听、误导公众，转嫁自身治理不力责任。美国民众和国际社会对此看得一清二楚。实际上，中方一贯厉行禁毒，并本着人道主义精神，一直尽力帮助美方应对解决芬太尼问题。2019年5月，中方在全球范围内率先整类列管芬太尼物质，为防范其非法制贩及滥用发挥了重要作用。但美方不仅罔顾中方善意，反而执意以所谓新疆人权问题为由，无理制裁中国公安部物证鉴定中心、国家毒品实验室等机构。现在又反复制裁中国企业和个人，向中方甩锅，严重破坏双方禁毒合作基础。6月8号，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也将美国内并外治的企图分析得清清楚楚。美国政府为什么忘恩负义，多次起诉制裁中国企业和个人，严重破坏双方的禁毒合作基础呢？美方究竟是要寻求通过合作来解决国内的毒品问题，还是把打压遏制中国放在更重要的位置呢？汪文斌强调，中国政府始终严厉打击毒品犯罪，在全球范围内最早整类列管芬太尼物质，也是世界上抑制毒化学品管制最严厉的国家。所谓中国芬太尼前体非法芥末输美，纯属虚假信息。另据路透社报道，美国国务卿布林肯23号宣布，他将在7月7号召集数十个国家和国际组织召开一次线上部长级会议。此举目的在于联合各国共同努力防止非法制造和贩运合成药物，确定新出现的毒品趋势，并有效应对其对公共卫生的影响。观察指出，布林肯又在拉帮结派，试图给中国施压，此时也再度将美国对华外交的两面性暴露无遗。一方面说要稳定中美关系，另一方面又制造中美关系紧张事件。布林肯稍早前访华时，中方就明确表示，大国竞争不符合时代潮流，更解决不了美国自身的问题。美国要尊重中国，任何一方都不能按照自己的意愿塑造对方，更不能剥夺对方正当发展权利。所以美方在对华政策中很明显是缺乏诚意的，这就导致出来美对华政策的最终的结果也很难会见到成效。所以中美关系未来面临的挑战，必然是来自于美方在对华政策中一系列的误读误判以及一系列的错误作为。总体而言，我们说中美关系就其现实面而言，还是有非常广泛合作基础的，经济的相互的交融、人文交流的这样的一种紧密以及全球性问题，双方必须合作的现实。但是美整体的对华政策却是沿着一个竞争的议题更激烈，合作的议题导向竞争的方向，这样的一种现实，必然会导致美整体的对华政策会沿着一个更具冲突和对抗方向发展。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冰。陈先生您好。中国外交部指责美国执法人员通过钓鱼执法，围绕芬太尼问题来诱捕中国公民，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主持人好，中国外交部指责美国钓鱼执法是针对美国司法部对4家中国化工制造企业和8个个人提起刑事诉讼而言的。美国政府呢，为了甩锅，为了把对芬太尼的治理不到位的过错赖到中国人身上，用了卑劣的钓鱼执法来抓人。美国监督局的人呢，曾经伪装成芬太尼制造商，在第三国墨西哥与中国公民联系，要购买制造芬太尼所用的化工原料，并说呢用加密货币支付。有关资料显示制造芬太尼的化工原料呢有几十种，况且芬太尼它既是药品又是新型的毒品，谁知道呢
你是要化工原料啊，是为了制毒还是为了制药？美方呢用钓鱼方式从中国公民那儿进口到化工原料，便以涉嫌贩卖毒品从夏威夷呢抓捕了2名中国公民，押往这个纽约候审。美国呢也以此为借口，对中国4家中国的化工制造企业和8个个人呢就提起了刑事诉讼。外交部啊对此回应说呀，美方执法人员采用钓鱼执法诱捕中国公民，悍然起诉中国实体和个人，是典型的任意拘押、单边制裁，完全非法，严重损害了中国公民的基本人权，严重损害中国企业利益。中国呢对此予以强烈的谴责，已经向美方呀提出严正交涉和强烈的抗议。在芬太尼管控上，中美有多次交锋。美国把自身对芬太尼的管控不力赖在中国身上，背后究竟有怎样的阴谋呢？早在2018年啊，美国呢就在指责中国对芬太尼在美国泛滥负有责任。这个中国当时呢就严厉的回击，声明啊，这个中国不是美国芬太尼类物质的主要来源地。芬太尼类物质管控呢是一个国际性的问题，需要各国共同努力才行。芬太尼啊，原来是主要麻醉药，后来呢就被国际贩毒集团演变成了毒品。中国呢对芬太尼产品的进出口是有严格管控措施的，主要呢是当药品来制造，有限的出口啊也主要是针对发展中国家，比如说斯里兰卡、厄瓜多尔、菲律宾、土耳其等等，并不包括美国。美国的芬太尼来源呢，则主要是从墨西哥进口的。美国呢用于毒品的芬太尼好多年呢都是管控不力，给美国人带来的危害呢也比较大。美国这样做呢是想抹黑中国，把中国呀污蔑为专门出售毒品害人的形象。这呢也是中国威胁论的变种，背后的阴谋呢就是中国是不可信的，中国人和中国企业都很坏，不应该打交道。那么这种抹黑呢，同样是煽动其他国家呀与中国脱钩断链的一种把戏。不过呢，美国的盟友，比如说欧洲国家，还有日韩等亚洲国家，并没有出现芬太尼泛滥，那是他们管得严呐。因此呢，美国甩锅中国的做法已经是不攻自破了。好的，谢谢陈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震惊世界的俄罗斯雇佣兵瓦格纳集团所发动的军事叛乱，在白俄罗斯的斡旋之下闪电落幕。24号晚间，随着瓦格纳集团负责人普里戈任退兵，前往到白俄罗斯，俄方也取消了针对他的刑事立案。这次受影响的俄罗斯南部各地逐渐恢复平静。不过，也有分析指出，这一事件虽然迅速平息，但造成的政治影响可能是持续且巨大的。24号晚间，普里戈任率领瓦格纳部队由警方护送，连夜从俄南部城市顿河畔罗斯托夫撤离。当地民众鼓掌欢送，有人高呼感谢。有民众抓住时机，与坐在车内面带笑容的普里戈任合照留念。瓦格纳部队的坦克也一并运走。За это время мы не пролили ни одной капли крови наших бойцов. Сейчас наступил тот момент, когда кровь может пролиться. Поэтому, понимая всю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сть за то, что будет пролита русская кровь с одной из сторон, мы разворачиваем свои колонны и уходим в обратном направлении в полевые лагеря согласно плану. 随着瓦格纳集团撤兵，顿河畔罗斯托夫在25号凌晨逐渐恢复平静。不过，在当地的俄军南部军区总部大楼附近，仍停有军方的装甲运兵车，还有警察在附近执勤。同时，俄公路局宣布已取消叛乱期间在罗斯托夫、利佩茨克等地区采取的交通管制措施。媒体报道说，24号瓦格纳武装控制顿河畔罗斯托夫时，火车站一度挤满乘客，急着离开当地。据称，车票发生短缺，而从莫斯科出发的航班售票也一早告罄。
另据法新社25号报道，俄罗斯沃罗涅日州州长表示，瓦格纳集团武装人员当天离开该地区，而原定的26号全市停工的首都莫斯科目前暂未解除相关要求。莫斯科市长索比亚林要求民众以官方信息为准。另据今日俄罗斯电视台消息，位于圣彼得堡的瓦格纳集团总部大楼已被俄罗斯相关部门执法人员接管，有数名瓦格纳集团工作人员被带走，大楼已禁止出入。俄罗斯警方表示，在普里戈任的办公室内发现了约40亿卢布现金，目前尚不清楚这笔钱的来源和用途。对此，普里戈任在瓦格纳的社交平台中证实这笔钱属于他，并说这笔钱原本用于发放瓦格纳牺牲士兵的补偿金。我觉得这件事情呢，只是暂时得到平息，那么下一步的发展呢，我觉得还有待继续观察。但是有一点可以明确，就是瓦格纳集团呢，它这个作为一个准军事的这样一种组织，它现在几万人的这么一个成建制的部队啊，很有可能它要走向分散化、小型化。至于普里戈任未来的这么一种归宿呢，我觉得这个现在目前还不好说，但至少它不会像现在这个手握重兵，是吧？能够在这个俄乌冲突战场上能够这个指挥一个重大的战役。据悉，这次事件得以快速平息，有赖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先后与俄总统普京以及普里戈任沟通，居中斡旋，终达成协议。据白俄罗斯总统新闻部门通报称，瓦格纳武装叛乱事件发生后，24号上午，普京致电卢卡申科，通报了俄国内局势。两国元首同意采取联合行动。根据两人达成的共识，与普里戈任有近20年交情的卢卡申科，利用己方渠道进一步明确了情况，并与普里戈任进行了持续1整天的谈判。谈判最终达成不允许在俄领土上发生血腥屠杀的共识。普里戈任接受卢卡申科的提议，决定停止瓦格纳部队在俄罗斯境内的行动，并采取进一步措施缓和紧张局势。声明还指出，谈判形成了一份对各方有益且可接受的解决方案，这一方案可为瓦格纳武装人员提供安全保障。当地时间24号晚上9点，卢卡申科再次与普京通话，详细通报了与普里戈任谈判的结果。普京表示支持，并对卢卡申科居中调解提出感谢。瓦格纳集团当晚同意退兵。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随后就向媒体表示，事件已经得到解决，并没有造成损失。至于为什么选择卢卡申科作为中间的斡旋人，克宫首先高度赞赏卢卡申科的调解努力，并指出这是卢卡申科的个人倡议，他与普里戈任相识已久。克宫同时表示，关于早前对普里戈任的刑事案件已经被撤回，普里戈任也将前往白俄罗斯。而考虑到瓦格纳在前线的战绩，佩斯科夫表示将不会起诉参与叛乱的瓦格纳战士，同时这些战士可以与俄罗斯国防部签署合同。对于外界的疑问，考虑到普里戈任与国防部长绍伊古的不和传闻由来已久，瓦格纳事件是否会影响到普京对绍伊古的信任，佩斯科夫表示暂时还不知道是否会有影响。佩斯科夫同时强调，普京一整天都在克里姆林宫工作，接下来也并未有就此事的电视讲话计划。在瓦格纳集团退兵后，俄罗斯国防部很快在其社交媒体上发布了一张军人的照片。照片中，携带武器的军人坐在装甲车上，标题为“凝聚力与团结”。值得注意的是，在事件发生后表态称瓦格纳是背后捅刀，并派出部队前往紧张地区的俄罗斯车臣共和国领导人卡德罗夫，当晚在社交平台发文称，现在一切都以和平结束，没有发生流血事件，但之前这种事有可能发生。对于任何一个伤害俄罗斯联邦完整性的人，最极端的措施就是压制和摧毁。特约评论员孙兴杰对深圳卫视表示，此次事件毫无疑问会产生连锁反应。从瓦格纳集团一日之内可以向北推进数百公里来看，此后俄国内和俄乌冲突一线的军队部署可能都会出现调整。此外，也会加速俄罗斯重新梳理和组织国内不同性质军队的步伐。从一个更长的时间段来去看的话，大概我觉得在一线部队随着俄军的部署，可能会逐步发生调整之后，乌克兰对于这个战线的这种反攻或者说的控制可能会有所增强。那么连带着对于美国和欧洲对于俄乌战场这种态势的评估呢，可能也会发生相应的调整。那么对于乌克兰的军事援助的力度或者规模，甚至说方向呢，可能也会带来一定的影响。
除了与卢卡申科通话，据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和俄罗斯总统网站介绍，普京24号还同乌兹别克斯坦总统米尔季约耶夫、哈萨克斯坦总统托卡耶夫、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通电话，通报俄国内局势。哈萨克斯坦总统网站发布声明称，托卡耶夫在通话中表示，目前发生的事情是俄罗斯内部问题，宪法秩序和法治是维护国家法律秩序的主要条件，是社会安全和成功发展的基础。据土耳其阿纳多卢通讯社24号报道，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与俄罗斯总统普京通电话时称，土方准备为尽快和平解决俄罗斯国内所发生事件尽一份力量。据塔斯社报道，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24号晚间表示，俄罗斯及其领导人普京挫败了一次发动内战的企图。马杜罗还表示，我们在委内瑞拉全力支持总统普京，他是委内瑞拉的兄弟。古巴国家主席迪亚斯卡内尔当地时间24号公开表达对俄罗斯总统普京和俄罗斯人民的声援和支持。此外，俄卫星通讯社援引俄外交部消息称，在伊朗方面的提议下，伊朗外长阿卜杜拉希扬当地时间24号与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通电话时表示，伊方支持俄领导层在确保宪法秩序方面采取的行动。中国外交部25号晚间对事件表示，这是俄罗斯的内政。作为友好邻邦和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中方支持俄罗斯维护国家稳定，实现发展繁荣。瓦格纳的反戈发生后，俄罗斯总统普京的行踪及其权力象征的末日飞机的动向都引发外界高度关注。但与此同时，西方世界对于此次俄罗斯局势骤变似乎有意保持低调克制，背后的原因是什么？来看报道。据央视国际时讯报道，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当地时间24号表示，普京不计划出席在圣彼得堡举行的红番节活动。值得注意的是，圣彼得堡也是瓦格纳集团的总部所在地。一年一度的红番节是庆祝俄罗斯中学生们毕业的节日。在近期紧张的安全局势下，圣彼得堡市也加强了安保措施。俄罗斯警察部门和内务部投入了大量人力进行安保。进入涅瓦河畔活动现场的观众都需要经过严格的安检。受瓦格纳集团事件的影响，今年红番节的观众人数与往年相比有所减少。但是在今天的采访中，我发现，至少在俄罗斯圣彼得堡，多数民众仍旧相信政府有能力解决当下所面临的问题。而在当天，据飞行航班信息平台 Flight Trader 24在社交平台发布的消息，俄军的图214 PU 空中通信与指挥机已经升空。图214 PU 几乎是普京专机的影子。在2020年初，普京访问土耳其和叙利亚时，搭乘的是伊尔96 300 PU 专机，伴随的就是图214 PU。美国国家利益杂志网站称，图214 PU 是著名的末日飞机，相当于美军的14B 空中指挥机。这一概念源于冷战时期，当年的美苏两国在具备了洲际核武器全面摧毁对手的能力后，都产生了一旦核战争打起来，应该如何有效指挥本国军政体系的考虑。而末日飞机就是专门为核战争爆发时，从机上指挥包括洲际导弹、核潜艇、战略轰炸机等核力量实施反击而研制的。俄罗斯现役的末日飞机还包括伊尔80核指挥机和伊尔82通信中继飞机。2010年5月9号，在俄罗斯卫国战争胜利65周年的阅兵式上，一架伊尔80指挥机在4架米格29战斗机的护卫下飞过红场上空，这也是伊尔80指挥机首次在公开场合露面，成为阅兵的最大亮点。而图214 PU 作为俄新一代末日飞机，则是在图214民用飞机的基础上改装而来。去年3月17号，在俄乌冲突发生不到1个月时间内，包括图214 PU 在内的22架俄军特种飞机突然从莫斯科附近机场集体升空向东飞去，当时就引发西方国家的疯狂猜测，怀疑俄军是不是准备发动核大战。分析认为，在瓦格纳的反戈这一类危机发生背景下，俄罗斯的核部队通常会有相应的反应，比如加强核武器、核设施的保卫。为了防止其他有核国家，尤其敌对有核国家利用国内叛乱，核武器部队也会通过一些动作释放信号。这个事件能够看到，就是说，在这个当下的这个俄乌冲突的进程中，俄罗斯的核武器、核武库的安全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但是在过去的10几个月这个常规冲突过程中，可能大家没有太关注这个问题。但是呢，一旦出现这个突变的事件呢，美国和欧洲包括其他大国对于俄罗斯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身份，也就是全球核大国这个身份的关注呢，一下子上升到非常高的一个高度。
尽管瓦格纳集团的哗变暂时落幕，但美西方国家依然保持高度关注。当地时间24号，美国总统拜登和英国首相苏纳克、法国总统马克龙、德国总理舒尔茨等人通话，讨论俄罗斯局势，又再度表明对乌克兰的坚定支持。此外，拜登还在当天上午听取了关于俄罗斯的最新发展简报。参加简报会的美国高级官员众多，包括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国务卿布林肯、国防部长奥斯汀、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中情局局长伯恩斯及驻联合国大使格林菲尔德。而包括布林肯、奥斯汀等在内的拜登政府高官也先后通过个人社交平台或发言人表示，随着局势持续发展，自己与盟友及合作伙伴将保持密切协调，并重申对乌克兰的支持。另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取消了原定于25号开始的对以色列和约旦的访问，以监测俄罗斯正在发生的事件。报道称，这表明了华盛顿对这一切非常重视。沙利文也取消了原定周末参加哥本哈根会议的行程，改为线上参会，这样他就可以留守以继续关注局势。但与此同时，美西方国家对事态本身的态度也趋于谨慎，很少公开发表评论。据美国《华尔街日报》报道，在俄罗斯宣布普里戈任及瓦格纳成员的行动为叛乱之际，美国国务院向美驻外使馆发出明确指示，要求他们就俄罗斯当前形势保持沉默。这份指示专门提到，对于东道国政府的询问未经华盛顿事先授权，大使和使馆工作人员不应主动与东道国政府官员接触。另外，使团不应直接回应任何媒体询问。有观察指，美官员之所以如此谨慎，是因为事态进展之迅速超乎他们的预期。事实上，据《纽约时报》24号爆料，美国情报官员早在21号就向美国军方和政府高层官员汇报，瓦格纳负责人普里戈任正准备对俄高级国防官员采取军事行动。报道称，这表明美国知道俄罗斯即将发生的事件，情况类似于2021年底，美情报机构警告称俄罗斯总统普京计划对乌克兰发动特别军事行动。但这一次，美情报机构则对普里戈任的计划保持沉默，原因在于他们不希望让普京指责美方策划了一场政变，也对帮助普京避免遭遇尴尬的分裂毫无兴趣。深圳卫视特约评论员孙兴杰也认为，美西方的谨慎态度，首先是因为事件具有很强的不确定性，其次这些国家也担心授人以柄会被俄罗斯认为是瓦格纳事件背后的支持者，这就意味着美国和欧洲国家直接下场威胁俄罗斯政权安全。那么这个带来的可能是非常大的一个危机和挑战，这个也可能会触发俄罗斯对于核武器的一个使用的条款或者门槛。所以呢，我们看到，就是在这个兵变爆发之后呢，这个美国和西方，包括他的外交官，包括一些政府的高官，包括美总统拜登，其实呢几乎是没有发表一些相关的评论，就是说还要看一看。《华尔街日报》24号还援引知情人士的消息称，在瓦格纳集团的行动导致俄国内局势出现变化之际，美方将推迟针对瓦格纳实施新的制裁，理由是华盛顿方面不希望在这件事上显得偏袒任何一方。按照知情人士的说法，美国务院原计划在27号宣布对瓦格纳集团在非洲的业务实施新的制裁，其中涉及在中非共和国的一项矿业项目。据新加坡联合早报的报道，瓦格纳集团拟从单纯的私人军事承包商发展成为一个拥有复杂商业联盟和关系以及多家关联企业的集团。除了提供安保和军事服务，它也涉足采矿、伐木、保护车队、监控海关、酿酒等各个能赚钱的领域。一些西方官员和专家认为，与在乌克兰参战相比，瓦格纳集团在非洲的迅速扩张更令人担忧，认为若不加以遏制，该组织可能在未来成为严峻的全球威胁。去年12月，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曾在华盛顿召开的美国非洲领导人峰会上，形容瓦格纳集团在非洲的活动威胁稳定、破坏善治、掠夺国家的矿产资源与侵犯人权。据美国政治新闻网报道，由于担心瓦格纳集团持续壮大会对国家安全和外交政策产生广泛冲击，欧美官员近期频频同非洲官员举行闭门会议，讨论如何遏制瓦格纳集团的扩张。此前，美国已经对该集团实施了多项制裁，理由是指控其涉嫌参与所谓虚假信息宣传活动，包括在2016年美国总统选举期间进行的活动，以及该集团参与俄乌冲突。此外，包括欧盟、瑞士等在内，此前都已宣布制裁瓦格纳。
乌克兰方面也利用瓦格纳集团搅动俄罗斯局势的这一天，向多个方向发动攻势。据《环球时报》援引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乌克兰国防部副部长汉娜·马里亚尔表示，东部集团军向奥里科沃、瓦西里夫卡、巴赫穆特、博赫达尼夫卡、亚西德内、克里什基夫卡和库尔迪尼夫卡进攻，且都取得进展。此外，乌克兰也趁机发动舆论攻势。乌防长列兹尼科夫24号就通过视频向俄罗斯士兵喊话，称你们被欺骗和背叛了。Твоя война не тут, не в Украине. Война уже у тебя дома. Иди домой, защищай свой дом, обними своих близких. Мы не будем стрелять тебе в спину. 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在24号晚的例行视频讲话中挖苦俄罗斯。Взагалі нічого, просто повний хаос, повна відсутність.якоїсь передбачуваності. І чим дольше ваші войска будуть на українській землі, тим больше развала потом принесут они в Россию. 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吴先生您好。瓦格纳之乱在24小时内峰回路转，白俄罗斯总统为何会介入调停？事件以戏剧化的方式爆发，却又以戏剧化的方式戛然而止，危机真的平息了吗？是的，郑倩。一觉醒来，瓦格纳反了；又是一觉醒来，瓦格纳撤了。不禁让人感慨：人情似纸张张薄，世事如棋局局新。上一次让我惊坐起的，还是去年2月24号，俄军空降兵大机群向基辅突击，拉开了俄乌冲突的序幕。这一次让我有同感的，无疑就是瓦格纳这场说走就走的武装叛乱。值得庆幸的是，局势在进一步恶化之前得到了有效管控。瓦格纳的机械化营在 M4 高速公路上一路狂奔，冰封只在距离莫斯科200公里的地方。普京与卢卡申科一通电话挽救了危局。用克里姆林宫的官方说法是，卢卡申科个人认识普里格任已经很长时间了，大约20年吧。他提出出面斡旋，并得到了普京总统的认可。随后，卢卡申科与普里格任展开了马拉松通话。谈话的具体内容目前外界是尚不得知，但从结果上看，一场可能席卷俄罗斯的军事叛乱就此平息，这无疑是一个相对较好的结果。有人要问，为什么是卢卡申科啊？为什么是白俄罗斯出面调停呢？我想，除了普里格任是普京与卢卡申科共同的老熟人以外啊，最大的动机恐怕还在于，在俄乌冲突这场更大的危机面前，白俄罗斯与俄罗斯的利益是高度捆绑的。已经处于一种一荣俱荣、一损俱损的状态。事实上，在瓦格纳之乱的24小时之内啊，吉安组织内部的许多国家都处于一种搞不清楚状况的观望状态。只有白俄罗斯方面是对莫斯科做出了迅速而有效的反馈。白俄罗斯可不得迅速反应吗？看看地图就能明白，眼下的俄乌冲突虽然白俄罗斯并未直接参战，但是俄军在去年一度是借用白方领土作为出发阵地，向乌克兰北部发起进攻。在西方世界的眼中，白俄罗斯之于俄罗斯，正如在普京眼中波兰之于乌克兰一样，已经属于是准介入的状态了。在这样的犬牙交错之下，白俄罗斯自然不能放任俄罗斯内部出现重大危机，否则俄乌战场上的压力就会像决堤的洪水那般殃及池鱼。那么瓦格纳之乱的危机是否真的平息了呢？我想得具体问题具体分析了。首先，瓦格纳雇佣兵集团与俄罗斯国防力量发生直接军事冲突的危机确实暂时解除了，但是瓦格纳之乱所折射的许多问题是否得到了解决呢？在当下恐怕还没有答案，但这些问题恐怕并不会随着普里格任的自我放逐迎刃而解。瓦格纳之乱在24小时之内迎来了峰回路转，装载着俄式主战坦克的瓦格纳拖车在国内高速公路上进行了一场惊世骇俗的折返跑，宛如1年前俄军精锐的劲坦4师在乌克兰的高速公路上折返跑一样荒诞。俄罗斯空天军在过去的24小时里被瓦格纳的防空导弹击落了7架飞机，其中大部分是极其珍贵的高技术装备。这甚至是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俄罗斯空天军损失最为惨重的一天。而在这短短的24小时里瓦格纳3个字在西方媒体的版面上一度从恐怖分子变成了所谓自由战士，随后又变回了恐怖分子。这恐怕是特别军事行动给人类历史留下的诸多隐喻。瓦格纳之乱终归平息，
从规模上看，它终究算不上是多大规模，连1917年的尾巴都摸不着。但从影响上看，它无疑是一只扇动翅膀的蝴蝶。另一方面，美西方似乎也有些搞不清楚状况。美国总统拜登第一时间与一众盟友通话商讨局势，却没有对瓦格纳之乱做出更多倾向性的表态。那么，吴先生，您如何看待美西方的取态呢？其实啊，在美西方眼中，瓦格纳雇佣兵集团一度是普京的所谓私兵，是俄罗斯地缘博弈工具箱里负责干脏活的某种工具。直到俄乌冲突发生瓦格纳集团的曝光率才是空前的增加了。去年，乌军在哈尔科夫方向发起反攻，俄军北线进行了战术收缩。那么，瓦格纳雇佣兵集团在俄军动员没有完全到位的前提下，扮演了战场救火队的角色。他们更是在巴赫穆特战役中以极其强悍的攻坚作风打响了名号。尽管普里格任多次公开喊话，甚至是叫板俄罗斯国防部与俄军总参谋部，但是在美西方国家的认知里，瓦格纳一直被认为是普京用来啃硬骨头的地狱尖兵。但仿佛在一夕之间，瓦格纳掀起了一股反叛风暴。我相信美西方在第一时间也是愣住了。他们首先要研判，这到底是不是又一次普里格任式的战略欺骗呢？直到瓦格纳的防空导弹把俄军直升机击落，一度在吃瓜的美西方各国这才反应过来，这家伙居然是认真的。那么，拜登与一众北约盟友们为什么没有马上公开表态支持瓦格纳呢？我想，这里面牵涉到许多具体而庞杂的问题，兹事体大，需要谋定而后动。首先，也是最根本的。普里格任以及他率领的瓦格纳集团，经过俄乌战场的催化，已经逐渐淡化了拿钱办事的雇佣兵底色，如今更像是一支正规的武装力量。他们的诉求不仅仅是要求普京撤换俄军高层，而是进一步扩大国防动员规模，将俄乌冲突扩大为俄乌全面战争。这种试图劫持俄罗斯战略决策方向的危险行为，无疑是令美西方国家皱眉头的。其次，也是最重要的。普里格任以及瓦格纳或许没有一举攻入莫斯科，令俄罗斯改其意志的能力，可一旦将俄罗斯政局这池水搅浑了，一个全面动荡的俄罗斯，是否真的是美西方想要的呢？届时，俄乌冲突全面升级，外溢成为一场席卷欧洲大陆的全面战争，这可能就是全人类的一场浩劫了。更何况，俄罗斯作为一个核大国，联合国安理会5常之一，它的国际地位、国际影响力可不是寻常国家可以比拟的。普京与拜登就算闹得再僵，最起码的战略底线与默契还是要遵守的。这在过去1年多的俄乌战场上已经多次经过验证。最后，也是最实际的，美国与北约盟友们非常迫切需要研判瓦格纳之乱会给俄乌战场态势带来怎样的变化呢？要知道，普里格任发动的这场武装叛乱，恰好发生在顿河畔的罗斯托夫。这座城市位于亚速海沿岸 ，M14高速公路由这里出发，先后连接马里乌波尔、别尔江斯克和梅里托波尔3座乌克兰的关键城市。那么这3座城市的北面方向有一条由俄军第58集团军镇守的防线。6月以来，刚刚挫败了乌军的数次大规模反攻行动。这就是我说的瓦格纳之乱的蝴蝶效应，可大可小。普里格任一举夺取了俄军扎波罗热集群的主要后勤节点城市。那么，倘若这座城市陷入了混乱，那么缺乏补给的俄军第58集团军的正面防线是非常可能崩盘的。这也是为什么普里格任的行为被普京以及一众将军们痛斥为背后捅刀子。所幸这一幕并没有真正上演，却足以让莫斯科惊出一身冷汗。好的，谢谢吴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